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宿主，你已经用剩下的全部积分兑换了消除服务，时间是1个月后的结婚5周年纪念日。届时，您在这方小世界的一切存在痕迹都将被抹除。脱身后，您将回到系统空间，请做好准备。李思年平静地点头，语气没有丝毫波动。确定开启。冰冷的电子音在脑海中回荡，耳边却响起林生烟温柔的嗓音：“阿年，你怎么了？是不是喝醉了？”喧闹的晚会上，林生烟丝毫不顾正在与自己寒暄的商业大佬，而是急急忙忙地扶住李思年的胳膊，想送他去休息。这副模样让一些贵妇人看着都流露出羡慕的神情。林总和太太的感情可真是好啊，都结婚5年了，还这么甜蜜。你不知道，林总可是爱惨了林太太，据说2人高中就在谈恋爱了，大学毕业立刻结婚，从校服到婚纱，携手走过了11年。17岁的时候，林总为了向林太太表白，买下了全城花店的玫瑰花。19岁的时候，专门包了游乐场1天，只为和林太太约会。21岁的时候，林太太被困在地震灾区，他连夜赶过去，和救援队一起不眠不休地挖掘，才把人救出来。5年前，林总向太太求婚的时候，我就在现场。听说是林太太喜欢玉石，他就用极品帝王绿翡翠打造了一整套首饰，终于成功抱得美人归。真是只羡鸳鸯不羡仙啊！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深情的男人？如果我是林太太，我都要幸福死了。听着四面八方传来的窃窃私语声，李思年垂下眸子，嘴角勾起一抹自嘲的笑意。林生烟爱他，是所有人都知道的事情，但是没人能想到，就是这么一个爱他爱到了骨子里，仿佛恨不得把星星月亮都摘下来捧到他面前的男人，居然会偷偷地包养一个小明星，并且瞒了他4年。一个男人怎么能做到一边说爱他，和他满心欢喜地策划5周年纪念日该怎么过，一边陪着小金丝雀过生日，夜夜玉体横陈，翻云覆雨。所有人都说林生烟爱李思年，可无人知晓，李思年是为了林生烟才来到这个世界的。看着宴会中形形色色的人脸，千篇一律的笑容，李思年恍惚中想起自己11年前第一次见到林生烟这个任务对象的情景。那时候，小少爷刚经历过一场车祸，双腿粉碎性骨折，再也站不起来了。李思年的任务是帮助他改变英年早逝的命运。他本应该按部就班的行事，但是相处了3个月后，他改变了主意。其实我是带着系统的任务者，我的任务就是让你得到幸福。李思年毫无保留地将自己的一切秘密和盘托出，并用所有的积分兑换，为林生烟换来了一双健全的腿。从那以后，林生烟全部的温柔与感情都交付给了他一个人。他为了他争权夺利，险些丧命于兄长的手中。他记得他每一个微不足道的小小喜好，他将他的照片贴满整个房间，介绍他给所有朋友认识。身边的兄弟们都开玩笑说，林生烟这个人的脑子切开来，里面除了事业就全都是李思年。知道李思年是任务者，完成任务后可能会离开这个世界时，林生烟疯了一般抱住他，哭着求他不要走。他连得知自己双腿残疾，这辈子也无法站起来时，都从未这样崩溃过。他说，如果没有了李思年，自己一定会彻底发疯，再也活不下去。于是李思年答应了他的求婚，放弃了任务者的身份，
决定永远留在这个世界。可是他留下了，林生烟却背叛了他，说离不开他，没有他就会死的人是他，与别的女人夜夜贪欢的也是他。可林生烟不知道，李思年还有最后一点积分，他用这点积分联系上了系统，要求重新成为任务者，离开这个世界。既然林生烟已经脏了，那他就离开，抹除自己存在过的一切痕迹，却唯独让林生烟记住他曾经来过。他要让他带着那份记忆，永远也见不到他，留在陌生又熟悉的世界里，惶惶不可终日。李思年轻轻吐出一口气，挣开了林生烟的手，轻声道：“我没事，只是有些闷。”恍神了一下，林生烟满目担忧之色，不由分说地抱起他，径直往会场外走去，引起一阵惊呼。脸色这么差，还说没事，别逞强了，快去休息。李思年靠在他的怀里，没有挣扎，只是静静地听着对方的心跳声。他不明白，这个男人脸上的担忧不似作假，仿佛真的爱他至深。可越是如此，他越是不解，难不成对方真的能把心脏劈成两半？林生烟抱着李思年，径直往外走去。宴会上层就是酒店房间，他正准备推门而入时，两个服务生朝这边走过来，满脸欣喜地看着他们。请问是林生烟和李思年吗？我们在直播上看到过你们的求婚视频，真的太甜蜜了，这个送给你们，祝你们百年好合。说着，两个女孩子递过来一束鲜花，大概是酒店的赠品。所说东西廉价，可这份心意无比珍贵。李思年不想让他们失望，便伸手接过了花，并温声道谢。林生烟也露出了淡淡的笑容，他低头看向怀中的人，眼神温柔似水，似乎也在因为两个女孩的祝福而感到喜悦。可李思年的心中只有沉闷的钝痛，他很清楚，他们没有什么百年好合了。躺在酒店柔软的大床上，李思年任由自己的身体陷入床垫里，看着林生烟在浴室里忙上忙下，给他准备洗澡水。手机上突然传来一声轻响，他点开一看，是手工饰品工作室发来的消息，还有几张吊坠的图片。李小姐，这些都是林先生为您定制的和田玉吊坠，3天后就会送去，请您先过目。李思年沉默了，他看向靠在浴室门口的林生烟，对方正在低头看手机，嘴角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那笑意里充斥着的并不是爱意，而是欲望，仿佛在看一只搔首弄姿的小雀儿。片刻后，他收起手机，走过来抱了一下李思年，温声道：“阿年，我刚才贸然离场，现在需要回去处理一下，你好好休息，明早我再来接你回家。”说完，他低头吻了吻李思年的嘴角，便披上外套，匆匆忙忙离开了。因此他也就没能看见李思年没有关掉的手机屏幕上回复工作室的那条消息：“不用了，这些吊坠都送你们了，我已经不需要了。”第二天一早，李思年是被手机铃声叫醒的。他伸手遮挡了一下透过窗帘的刺眼阳光，打开了手机，里面顿时弹出许多条来自徐月明的消息。他滑到最上面，却是一条视频。视频里，徐月明穿着露骨的女仆装，跪坐在酒店的床上，似乎在等待着什么。很快，便有人推门而入，迫不及待地将他推倒，压在身下。这个拍摄角度能够清晰地看见来人的脸，不是别人，正是那个口口声声说爱李思年至深，没有他便活不下去的林生烟。李思年面上一片木然之色，心脏仿佛被细细密密的丝线缠绕着收紧，疼得几乎喘不过气来。明明早就知道了，也该习惯了，
可看到这一幕，还是手脚冰凉，好像五脏六腑都被生生撕裂，痛不欲生。他近乎自虐的强迫自己睁开眼睛。看完了这个视频，林生烟一改在他面前温柔的模样，粗暴地扯烂了徐月明身上的女仆装，嗓音里尽是低哑的欲望。小东西，等不及了吧？专门买了这种衣服来勾引我。徐月明则娇笑着勾住他的脖子，将身体投入男人宽大的怀中，那具身躯上还带有李思年的余温，此刻却与别的女人肌肤相贴，如同藤蔓一般缠绕在一起，密不可分。难道生烟哥哥不喜欢吗？我可是挑了好半天，除了女仆装，还有猫娘、制服，总之每天都有新惊喜哦。林生烟低笑一声，亲昵地咬了咬他的鼻尖。那我就每天都来，让你一件件穿给我看。而视频下面都是徐月明发来的消息。昨晚我们玩了好多花样，生烟哥哥从来没有和你试过吧？他早说过你在床上简直像木头一样，没有半点趣味。像你这种呆板无趣的女人，怎么好意思一直留在他身边？李思年平静地看完这些消息，眼泪一点一点地从脸上滑落。他没有哭，只是心脏疼得快要承受不住。于是那些溢出来的痛楚便化作眼泪，从眼眶里涌出。林生烟回来时，便看到李思年脸色惨白，眼眶却通红，嘴唇上带着深深的牙印，仿佛刚刚遭受了什么酷刑。没来由的，他心中突然升起一股惊惶之感，仿佛即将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阿年，你怎么了？是发生什么事了吗？落入熟悉的怀抱中，李思年却只是轻轻叹了口气。他温和地道：没事，我只是有些想家了。林生烟心里一突，他很清楚，李思年说的家绝不是和他一起居住的房子，而是另一个世界的他的出生地。为什么要想家？难道你要离我而去了吗？不，林生烟告诉自己，李思年已经回不去了，他已经彻底地留在了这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他只有自己一个亲人，所以他根本无处可去，绝对不会离开。林生烟强行压下心中的慌乱，挤出一抹笑容来：是我的疏忽，这2天太忙，都没什么时间陪你。明天我带你去马来西亚旅游好不好？你最喜欢去海边玩了，到时候我什么都不做，专门陪你。李思年垂下头，没有回答。林生烟却只当他是默认，无比温柔地帮他穿好衣服，又梳了头发，拧干热毛巾帮他擦脸，俨然一副24孝好老公的模样。可他越是这样，李思年就越是心如刀割。当天晚上，林生烟便订了头等舱的机票，带着他飞到了马来西亚。为了哄李思年开心，林生烟专门包了个海底酒店，又带着他体验了各种旅游项目。即便他一直兴趣缺缺，两人又进了奢侈品店。这家店的店长是中国人，认出了他们，很高兴地要求合影。我知道你们，林生烟和李思年，我可是一直都在磕你们的 CP 呢。店长年龄不大，说话也很俏皮。你们2个真的太甜了，求婚还有世纪婚礼的直播我都有看，真是羡煞旁人。你们可一定要白头偕老啊！林生烟淡淡一笑，借你吉言，今天这家店的所有品类我都为我太太包下了。店长和几名店员顿时面露惊喜之色，眼神艳羡地看着李思年。思年小姐真是好福气，你老公对你这么好，真不愧是宠妻狂魔呀！我们这个月的营业额全都靠您了，多谢大佬。几个人笑嘻嘻地说着祝福的话，林生烟嘴角的笑容也扩大了一些。他拿起一个最新款的包，献宝似的递到李思年面前：阿年，
你看这个怎么样？喜欢吗？喜欢的话，我就每种颜色都给你买一个，让你换着背。李思年木木地看着他脸上的笑容，声音很轻：“不用破费了。”就在这时，奢侈品店的门被打开，一个身材妖娆的女人走了进来。她穿着一袭红裙，衬托的身躯越发玲珑有致，五官浓艳明丽，是和清秀的李思年截然不同的类型。高跟鞋声响起的那一刻，林生烟下意识地转头去看，视线便猝不及防地与那女人对上，整个人便是一僵。来人正是徐月明，他冲林生烟眨了眨眼睛，语气中满是暧昧之意：“好巧啊，林总。”不等众人反应过来，徐月明便踩着高跟鞋来到林生烟面前，白皙的手掌轻轻一抓，便落在了那个包包上。这个包我也很喜欢，不知道林总愿不愿意割爱？旁边的店长和店员们都惊呆了，被他大胆的举动吓得不敢出声，只能凑在一起窃窃私语：“这位女士疯了吗？谁不知道林总宠妻如命，居然敢抢林总要送给李小姐的东西？我认识她，好像是国内的一个流量小花，胆子也太大了。她就不怕林总把她封杀，从此以后在娱乐圈再无立足之地吗？别乱说，这个徐月明可不简单，我听说他背后有个很厉害的金主，所以一直不缺资源。那些咖位比他大的老牌明星都不敢得罪他。”李思年默不作声，而徐月明也仿佛没看到他一般，从自己的手提包里取出一张银行卡，然后装进了林生烟衬衫的胸前口袋里，又亲昵地拍了拍：“这个包多少钱？我出双倍，还请林总见谅。”林生烟的呼吸一滞，目光落在女人柔弱无骨的右手上，目光中不可避免地染上了几分欲望。他没有说出同意的话，可此刻这种情况，不说话就是最好的默认。半晌后，林生烟才干涩地开口：“阿年，你刚刚是不是想说你不喜欢这个包？”他不敢回头看李思年，自然也就错过了对方眼底一闪而过的讽刺。李思年淡淡道：“是啊，我不喜欢，所以全都让给这位小姐吧。包她不要了，人也一样，全都让给对方。”徐月明轻笑一声，他知晓林生烟的脾气，所以见好就收，拿起包便走人了。临走时还不忘留下一个充满暗示的眼神。果然，接下来的时间里，林生烟便有些心不在焉起来。好几次店员跟他说话，他都没有听进去。片刻后，他到底没忍住，开口道：“阿年，我突然有些不舒服，想去上个厕所，你在这里自己看一会，我很快就会回来。”说完，他便头也不回地离开，步伐没有一丝停顿。李思年站在原地，看着他的身影消失在自己的视线当中，面色苍白如纸。过了好一会，他才长长地吐出一口气，胸腔里火辣辣的疼，疼得他几乎要掉下眼泪来。几个店员也意识到不对劲，想要来安慰他。李思年挥挥手表示自己没事，然后离开了这家店。他浑浑噩噩地走在汹涌的人潮中，不知道自己究竟要去往何处。直到手机发出一声轻响，是徐月明。对方给他发了一个地址，寂静的公园角落，夜色成了最好的遮掩，所以无人能够看见纠缠在一起的男女。耳边传来压抑的喘息和甜腻的撒娇声。李思年止住脚步，整个人仿佛突然失去了颜色，被冰冷的灰白浸透。他怔怔地站在花坛后，看着不远处月下的香艳场景。男人将女人搂在怀中，两人衣衫凌乱，在草地上滚作一团，若无旁人的亲近着。徐月明的小腿搭在对方的腰上，不住地晃动着，语气轻佻：“
生烟哥哥，你是喜欢那个呆板无趣的李思年，还是更喜欢我？”林生烟低笑一声，狠狠按住他：“当然是你了，小妖精，只有你的身体才最契合我呀。”徐月明顿时娇笑出声，凑上去吻住他，唇齿相交，发出令人脸红心跳的黏腻水声。李思年终于是看不下去，迈开僵硬的步伐，转身离开。他仿佛感觉不到双腿的存在了，只知道机械地往前走，眼泪仿佛不要钱一般流了个痛快。许久之后，他才在路边的长椅上坐下，用手捂住脸，全身都在控制不住的颤抖。明明都已经见过那两人缠绵的视频了，他以为自己不会再为此难过的，可亲眼看到二人野合的那一幕，胸口还是传来撕心裂肺的痛楚，巨大的绝望感将他淹没。李思年将自己缩成一团，痛到连呼吸都是颤抖的。原来人悲伤到极致的时候，是真的发不出声音的。他想起高中的时候，林生烟在他面前仿佛失了方寸，被他亲一口都会脸红半天。两人在校园里背着教导主任偷偷约会，一起走了好大一圈，林生烟才敢偷偷伸出小指去勾李思年的手。大学的时候，同学们一起玩真心话大冒险，起哄让小情侣接吻，林生烟从脸直接红到了脖子根，做了半天心理准备，才敢小心翼翼地吻上他的唇。求婚成功后，李思年想要把自己给他，可林生烟却拒绝了。阿年，你对我来说是无比珍贵的宝物，我不想委屈你半分。在结婚之前，我绝对不会碰你的。我们的第一次一定要是名正言顺、十全十美的。他是这么说的，也是这么做的。当两人在新婚之夜声色的融合时，林生烟抱着李思年落下泪来。阿年，我终于彻底拥有你了，答应我，永远都不要离开我好不好？那时候的林生烟满心满眼都是李思年，而李思年也无比感动，从未后悔过自己留在这个世界的决定，想要与他好好过一辈子。可昨天的誓言还在耳边，那个赤诚热烈的少年便已经陌生到他认不出原本的样子了。痛到极致，李思年竟然奇异地感受到了一丝平静，仿佛脱敏了一般。手机震动起来，徐月明又发来了一个视频，屏幕中的女人发丝凌乱，脖颈上带着醒目的红痕，一副艳足的模样，轻笑道：“李小姐，你好像又输给我了呢，你听到了吧？他说他更喜欢我哦，包是我的，人也是我的，你一样都拿不走，真可怜啊。”李思年面无表情地关掉手机，回了酒店。正撞上刚到门口的林生烟，看到他，男人面色一僵，才像是想起什么似的，慌忙走过来抱住他：“对不起，阿年，我遇到了一个生意上的老朋友，就忍不住多聊了几句。那家店的东西你都不喜欢的话，我明天带你去别的店买好不好？”他的身上还带着一丝事后的味道，没有被晚风吹散。李思年突然觉得有些恶心，他眼眶通红，却露出一个有些发凉的笑容：“不用了，我什么都不想要，你也一样。”林生烟心里一突，正要说些什么，李思年却直接绕开他，进入酒店房间，并顺手带上了门。“阿年，我……”还没出口的话被堵在了喉咙里，男人的身躯一僵，因为有一具柔弱无骨的火热身体从背后贴了上来，双手环住他的腰。徐月明将脸贴在他的脊背上，呼吸间喷吐出灼热的气息：“生烟哥哥，何必去低声下气地哄他呢？是我不够好吗？”林生烟定了定神，冷声道：“徐月明，我应该告诉过你，阿年是我此生的挚爱，你在外面怎么玩怎么闹都行，唯独不能让他知道，
否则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他语气中的狠绝让徐月明微微心惊，旋即娇笑道：“知道了，这不是没有被发现吗？”生烟，听说这里的海底酒店很有趣，今晚我们一起好不好？他松开手，拉开一点外套的拉链，露出里面的制服，红唇微微勾起。人家可是有准备礼物，想要好好道歉的呢。林生烟目光微沉，呼吸逐渐粗重起来。半晌后，他一把搂住女人纤细的腰肢，声音里是藏不住的欲望。既然如此，那就看你表现了。李思年在酒店房间里待了一夜，林生烟甚至连骗他都懒得找个好借口，只说自己是遇到了之前的合作伙伴，所以有事要商谈。面对这一戳急迫的谎言，他没有哭闹，也没有歇斯底里的质问，而是平静地删除了自己社交账号上曾经发布的那些与林生烟有关的动态。虽然系统开始运转后会自动抹除这些，但他还是想亲手销毁掉自己与林生烟相爱过的一切痕迹，就像是在一点点斩断两人之间的缘分与情丝。查看的时候，他才发现自己真的与林生烟留下了太多回忆。高三的时候，李思年不小心崴到了脚，林生烟便每天背着他上楼梯，从不肯假手于人。大一那年，林生烟给他写了长达5000字的情书，字字句句都是藏不住的爱意，让无数人为之动容。大三那年，为了给他庆贺生日，林生烟在全城燃放烟火，绚丽的火花让所有人都为之驻足惊叹。毕业典礼上，林生烟送给他一双晶莹剔透的水晶鞋，说她永远会是他最爱的小公主。结婚后的每一年，纪念日那天，林生烟都会送给他一整套玉石首饰。他说，李思年值得这世界上最好的一切，一桩桩一件件都是他们曾经相爱过的证明。李思年花了5个小时，一边看一边落泪，将这些视频和照片删得一干二净。最后，他发布了一条动态：这个世界很好，只是我不会再来了。做完这一切后，李思年只觉得心里一松，仿佛有什么沉重的东西被猛然挪走了。他擦干净眼泪，站在落地窗前，对着玻璃反光中面色苍白的自己露出了一个笑容。下一刻，酒店房间的门被人猛然撞开，林生烟的身上还带着日光的灼热气息，便慌张地冲了进来。他看到站在落地窗前的李思年，猛然松了口气，一把将人抱在怀里，声音止不住的颤抖：“太好了，阿年，太好了，你还在。”林生烟手脚冰凉，整个人都在发抖，仿佛真的很害怕失去他。阿年，你为什么突然把社交账号上那些动态都删除了？还有，你那句话是什么意思？你是不是后悔了，想要离开我？男人眼圈发红，神情之中满是恐惧。他的外套皱巴巴的，明显是刚起床便匆忙赶了回来。这么害怕他离开，却还是滚到了徐月明的床上。李思年淡淡地看着他，语气没有一丝波动：“你是怎么知道的？”林生烟平复了一下呼吸，露出一个比哭还难看几分的笑容：“阿年，你忘了吗？你是我的特别关心，有提示音的呀。”李思年张了张嘴，还没出声，便被林生烟按在怀里。向来沉稳的男人已经颤抖得不成样子，语气中满是恳求之意：“阿年，我真的要被你吓死了，我还以为你要离开这个世界，离开我了。是不是我做了什么让你不开心的事？你告诉我好不好？你想怎么罚我都可以，只要别离开我。”林生烟说着，已经红了眼睛，泪水一点一点滴落下来：“阿年，没有你我真的活不下去，我不知道该怎么办。
好像你随时都会消失掉，我却没有办法找到你。面对男人这副情深似海的模样，李思年却只觉得可笑。如果真的有这么爱他，无法承受失去他的后果的话，又为什么要背叛他，玷污他的一片真心？还是说天底下的男人都一样，都是如此的劣根，永远无法满足，既贪恋他给的纯粹与爱意，又惦记着徐月明的热情与肉体。李思年很高兴，他很高兴看到林生烟还爱着自己，还会因为察觉到自己有离开的意图就方寸大乱。这样他之后要做的一切才有意义。他要抹除自己存在的一切痕迹，却唯独让林生烟记住，他要让背叛自己的人永远困在回忆的囚笼里，分不清幻想与现实，做一头无助哀鸣的困兽。李思年垂下眸子，温声道：你想多了，我只是把所有的照片和视频都备份到了云端，不想把这些给别人看，所以设置了仅自己可见而已。你忘了吗？我已经选择为你留在这个世界，还和你结了婚。再说了，系统都走了，我要怎么离开？我为什么要罚你？你做什么伤害我的事吗？还是对我有什么隐瞒？面对李思年一连串的质问，林生烟面色发白，竟是一句话也答不上来。他深吸一口气，将李思年紧紧抱在怀里，只有这样，他才能真切感受到这个人是存在的，没有的。阿年，我怎么舍得伤害你呢？我向你保证，我对你绝无任何隐瞒。是啊，李思年已经为他留在这个世界里，系统也早已失去联系，他跑不了的，除了自己身边，他还能去哪？所以无论如何，他都一定会留在这里，绝不会离开。林生烟不断地在心中安慰自己，将那一股无法忽视的惶恐强行压了下去。反正李思年已经无处可去了，所以他不必担忧。因为李思年的这些操作，林生烟到底还是安不下心来。回国后的几天里，他一直都陪在李思年身边，只有把人抱在怀里，看着对方安静的睡颜时，他的心里才能好受一些。但他不知道，李思年闭着眼睛，脑海中却是在和系统对话，已经全部运转完毕。进入抹消倒计时，当前剩余时间15天。宿主离开这方世界后，是否需要申请一段时间的休息？检测到您的精神状态并不健康，不太符合做任务的标准。李思年平静地道：不必了，休整3天后就给我接下一个任务吧。他需要用全新的世界与身份来忘记在这里发生的一切，也包括林生烟。几天下来，徐月明果然沉不住气了，他又给李思年发了一条消息：你以为用这种手段就能挽回他的心了？马上我就会让你知道他现在爱的人究竟是谁。下一刻，林生烟突然坐起身来，脸色有些难看。他低下头吻了一下李思年的额头，温声道：阿年，我突然有事要去公司一趟，你自己在家好好休息，现在外面正在下雨，你千万别乱跑。说完，他便急匆匆地披上外套出门了。李思年沉默片刻，最终还是悄无声息地跟了上去。连绵的细雨中，林生烟一路飙车，来到了一家酒吧内。迷乱的灯光映照出人群闪烁的影子，身穿红裙的女人靠在吧台边，玲珑有致的身形扭出一个妖娆的曲线。她端着酒杯，在一群虎视眈眈的男人中媚眼如丝。谁愿意喝下我这杯酒，我今晚就跟谁过。闻言，众人顿时跃跃欲试。一个男人大胆地伸出手，想要去接过那杯酒，但是还没等他碰到徐月明的指尖，便被人狠狠一拳砸在了脸上，摔倒在地。
林生烟面色漆黑，身上还带着外面雨水的潮气，浑身煞气，仿佛刚从地狱里爬出来的修罗。他脱下外套，踢在徐月明身上，冷冷道：“逼我来这里找你，你满意了？”徐月明反而笑了起来，他伸手勾住林生烟的脖子，在他耳边喝了口热气：“是啊，我就是故意的，想看看人家在你心里是什么位置。林生烟，你承认吧，你就是爱上我了。”林生烟没有说话，眼神却愈发幽深。他环视一周，冷声道：“今天发生的事，你们就当没看到。如果传出去半点风声，我要你们好看。”在场的人自然都认出了他。闻言，忙不迭地点头，不敢有半句怨言。等他走后，才有人敢窃窃私语：“那是林总，他抱着的女人也不像是李思年吧？”嘘，小点声，你不要命了？不管他抱着的女人是谁，今天出去之后都把嘴巴闭紧，千万别说出去。那可不是我们能招惹的人，只是感叹而已。啧啧，什么深情似海，少年夫妻啊，到头来还不是。李思年就站在背光的角落里，将刚才发生的一切全都收入眼底。作为陪伴了林生烟多年的妻子，他再清楚不过，那个眼神里饱含了什么，是一个男人对女人最原始的欲望，是挣脱束缚与道德的渴求，还有他自己都不愿意承认的爱意。林生烟就是爱上徐月明了，他怎么能同时爱上两个女人？李思年闭了闭眼，跟着走出酒吧，来到地下停车场内。空气中混合着雨水的湿寒，每吸一口都仿佛在胸腔内炸开，如刀割一般刺痛。此时的地下停车场空无一人，只有一辆黑色的劳斯莱斯正在震动，里面时不时传出女人娇软的喘息声。看到我和别的男人亲近，你就这么生气吗？林生烟闷哼一声，嗓音中满是压抑的怒火。记住了，你是我的女人，谁如果敢碰你一下，我就剁了他的爪子。两个人暧昧纠缠的声音落入耳中。李思年站在柱子后面，表情木然。你终于承认了，生烟哥哥，你现在爱的人是我。不，我爱的人只有阿年，是吗？那你现在又是在干什么呢？面对徐月明的问题，林生烟沉默了一下，最终只是威胁道：“你老实点，如果把这事捅到阿年面前，我绝对饶不了你。”可徐月明对于这种警告早已经不当回事了，他只是浑不在意地笑道：“知道了，他是正室，我是外室吗？反正对于男人来说，妻不如妾，妾不如偷，那我就一直做被你偷的那个，怎么样？”林生烟没说话，但晃动幅度越来越大的车身证明了他此刻的心情绝不平静。李思年轻轻吐出一口气，转身离开了地下停车场。接下来将近1周的时间，林生烟都没有回家，李思年也没有问过他究竟去了哪，因为徐月明源源不断地在给他发各种视频和照片。今天我们在别墅里待了1天，你猜猜我们都干了什么？忘了说，这栋别墅就是你答应和生烟哥哥交往后，他送给你的那一套哦。姐姐，我这身好看吗？你老公也很喜欢呢，要了我好几次，害得我第2天差点起不来床。李小姐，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特别眼熟啊？这里就是你们定情的地方哦。生烟哥哥也说在这里做特别刺激呢。你说他和我亲热的时候，心里会不会想起你呀？姐姐，我们今天来了你们念过书的高中呢。这间教室已经荒废了，桌子上还刻着你们2个的名字，所以生烟哥哥就抱着我坐在桌子上来了一次。真不好意思，把你的名字弄脏了呢。这些照片和视频里，林生烟与徐月明仿佛一对热恋的小情侣，
走过了许多曾经他和林生烟一起生活过的地方。李思年没有回消息，他只是静静地望着窗外，听脑海内的系统提示，抹消痕迹倒计时10天，直到求婚纪念日的那天，林生烟才赶了回来。两人的恋爱纪念日、求婚纪念日还有结婚纪念日都不是同一天，因为林生烟说过，他每一个纪念日都想要给李思年庆祝，亲朋好友也都已经习惯这一天林生烟会大摆宴席，请来他们认识的人，好好聚上一聚。只是见到李思年的那一刻，林生烟却吓了一跳，原本温婉美丽的妻子，这几天却仿佛瘦了一大圈，变得形销骨立，一向水光盈盈的双目之中也没了神采，就好像他遭受了什么极大的虐待一样，整个人的灵魂都被抽走了。林生烟只感觉心脏仿佛被一只大手狠狠攥了一把，止不住的惊惶。他伸出手，下意识地想要把人抱在怀里，用那份不变的温度来安抚这份慌乱，但李思年却后退一步，避开了他的手，低声道：“宾客都等急了，我们快点过去吧。”没有问他这些天干什么去了，也没有如往常一样扑进他怀里，献上一个吻，只是平淡又疏离的，宛如面对一个陌生人。林生烟身体一僵，他突然有种极端不好的感觉，似乎有什么非常重要的东西正在被一股不可抗力从他的生命里抽走。一整场宴会下来，李思年都有些心不在焉，想着10天后就要离开，他连虚与委蛇的笑容都懒得装出来了。他仿佛一个观众，在欣赏着与自己无关的电影那般，看着林生烟如之前的每一次那样诉说自己对他的深深爱意。所有人都知道李思年喜欢玉石，所以每次林生烟送给他的礼物都是价值连城、举世无双的玉石首饰或摆件。这一次他送出的是一只宋朝的古董玉镯，据说是现世仅存的孤品，曾经拍出过天价，刚一展出便引起全场惊呼，所有人都露出艳羡之色，感叹林生烟的大手笔与深情何以至气阔。绕腕双跳脱，古代男子赠送心上人双跳脱，也就是一对玉镯，是为了表达自己对此人倾心，也有定情之意。可这玉镯只剩下一只，就像是他们之间的爱情早就不完整了。李思年扯了扯嘴角，没有戴上那只玉镯，而是淡淡道：“我有些累了，你们继续，不用管我。”说完，他便转身离开了会场。林生烟心中隐隐有些不安，但也没有多想，只是温声嘱咐他要注意休息，不舒服的话就立刻打电话叫私人医生。李思年不置可否地点点头，独自一人回了别墅的房间里，在床上躺下。但他并没有安稳太久，因为很快徐月明的电话便打了过来。他沉默了一下，挂断了这个电话，但对方却仿佛不知疲倦似的，一个接一个的打过来，只要他不接电话就誓不罢休。最终李思年还是按下了接听键，电话那头并没有立刻响起徐月明的声音，而是一阵喧闹声，似乎有很多人在。李思年愣了一下，他听了几秒才分辨出林生烟的声音，还有一些他们共同的朋友与高中和大学的同学。真有你的，生烟哥，家里红旗不倒，外面彩旗飘飘，是怎么瞒过嫂子的呀？一个人嬉笑着道。这声音他很熟悉，是他们大学时的一个同学，跟两人关系很好，每次见到他都会客客气气地喊嫂子。林生烟冷冷道：“嘴巴严实些，被你嫂子知道了，后果你懂的。”几个人纷纷笑道：“放心吧，哥，咱们几个多少年的兄弟了，你还不了解我们？这都1年多了，
你看我们什么时候走漏过风声？小嫂子手上这玉镯跟刚才送给嫂子的那个是一对吧？生烟哥真是端水大师，两边都不误。这年头，男人哪有不偷腥的？更何况是生烟哥这样成功的男人。就是啊，前几年你那副誓死纯爱的样子，还真把我们唬到了，那样多受罪啊！嫂子虽然好，可毕竟太温柔了，哪有小嫂子懂得讨你欢心啊？李思年愣愣地听着，他以为自己早就不会心痛，眼泪也已经为林生烟流干了。可是此刻，泪水却还是不受控制地落了下来。他应该立刻挂断电话才对，可双手却微微颤抖，仿佛不停使唤一般，让他只能这样近乎自虐地盯着手机屏幕，继续往下听。徐月明轻笑道：“我可是真心爱着生烟哥哥的，就算没有名分也没关系，只要能陪着他就好了。”随后响起的声音宛如惊雷一般，在李思年的脑海中炸响。那是林生烟的父亲。他朗声笑道：“月明是个好孩子，如今你已经有了身孕，虽然没有名分，但这个孩子我是一定会把他嫁到族谱上的。思年虽然也不错，可到底是个不能生的，我们徐家的血脉不能断，只能委屈他了。”有人哄笑道：“古代三妻四妾的时候，不是都把小妾的孩子抱到主母名下养吗？要不你干脆跟嫂子说，这孩子是你领养的，当做你们的亲生孩子养着得了。”林生烟显然有些心动，可这样的话就等于把孩子放在了阿年眼皮子底下，万一被他发现。想到这里，他又拒绝道：“不行，我不能承担失去阿年的后果，那样对我来说简直比要我死还痛苦。”周围的人顿时嬉笑起来，不愧是生烟哥，果然是对嫂子一往情深啊。徐月明嗔怪道：“看看你们出的什么馊主意，我自己的孩子当然要我自己养了，就算是私生子也没关系，我的孩子我宝贝着呢。”那些朋友笑道：“生烟哥，小嫂子生气了，你还不赶紧哄一哄啊，亲一个，亲一个。”李思年再也听不下去，他猛然挂断了电话，呼吸凌乱的不成样子。窗外阳光明媚，他却感觉不到丝毫暖意，只觉得遍体生寒，整个人都仿佛被浸泡在了冰水里，颤抖得厉害。他要立刻逃走，逃出这个世界。李思年豁然起身，想要离开，眼前却蓦地一黑，直直倒了下去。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